他都知道了。你醒了，终于退烧了。哎，你要吃什么呀？喝白粥可以吗？这样养胃。哎，那我去给林总监发个消息，说一下好吗？就说老板今天临时有别的安排，不来办公室，有紧急事情的话电话联络，这样说可以吗？可以，可以，你不用每句话都回。别带了，带不带都一样，都挺丑。再带就更丑了，现在下巴都长湿疹了。出去吧，我再睡会儿。嗯，好的，老板。抱得有点丑，也不知道你当这么多年家庭主妇怎么当的。你嫁入的是豪门吗？来，啊啊！哎，你知道吗？我喂嘟嘟也是这样的。那条狗吗？啊，哦。对对对对对，你骂我呢？啊啊！那水烫？你放心吧，这个水和粥啊，我进来之前都吹凉了。你是在本市上的中学吗？对啊。在哪个学校？我是在市一中读的，还重点班呢，厉害吧？怎么突然问这个？我刚才做梦，好像梦到读书时候的事情。你看看你，年纪不大，还挺怀旧的嘛。我出国前也是在一中读的书。你也是在一中啊？那我们就是校友哎，你比我小6岁，不对啊，那我高三，你才初中1年级。我跳了2级不行啊？跳2级，你是13级对不对？哎，你有没有觉得姐姐我很面熟啊？其实我在学校电台还当主持人呢。不过那个时候那么小，肯定对女性的魅力没什么概念吧？我终于知道你为什么29岁还一事无成了。你这么大年纪了，对自己最起码的认知都没有。好了好了，校花和学姐的戏已经结束了，现在是小保姆的逆袭人生，请给我。我去开门啊。不用了，他知道密码。谁啊？金慧。天哪，你跟他的绯闻是真的？我对女性魅力的认知一向都很准确，12岁的时候也一样。嗨嗨，降温了，这次挺快的嘛。杰克伯什么时候来？已经在来的飞机上了，本来早就该安排给你复诊的，还跟我逞强说自己都好了。昨天之前，我都觉得挺正常的。
都知道啊。哇，那是你给我介绍的，真好看！快！什么？金辉艳夫男友家，多年绯闻成真了，说中啊！啊，你看，你看，真的假的？我就说嘛，就是他。这个合同到时候跟他再对一下。同志们，哎，你们想知道老板为什么不来上班吗？不知道，不想。你们不想知道未来老板娘是谁吗？我知道，可以涨工资吗？你们一个个太没趣了，赶紧打开搜狐娱乐新闻看看吧！快！我去，程总和金慧实锤了，都拍到从家里一块出来了，能不是实锤吗？天哪，还是高清图片！你们知道老板在这儿装了监控吧？不会吧？你们在这儿偷懒，也会被拍到实锤的。别看了，走。你去忙吧。好。程丽。你有什么好事要汇报吗？不是真的。我和你顾阿姨本来就撮合你们俩，这是好事，干嘛不认？要是真的，我肯定承认。这么多年，你们俩经常被拍到，从来没否认。这次被拍到了同居，反而否认。怎么？难道是打算直接官宣婚讯？这混小子！来，又是粥。生病的人喝粥好消化啊。啊，我要吃肉。家里没有食材，要不我去买。我怀疑你根本就不会做饭。这都被你发现了，你不会因为这个辞退我吧？你能找到一个更弱智的理由吗？你不想做你就说。我要吃肉，你快点出去给我打包。我说的是真的，你不相信？快去。哎，要不然这样吧，我让金慧买点好吃的给你送过来，我退避一下，给你们创造一下二人世界。你这是想偷懒是吧？金慧又没有拿我工资，你倒好，你拿着我的工资指使别人去了啊。这生病脆弱的时候，女朋友来照顾不是应该的吗？跟工资有什么关系？金慧怎么做是她的事，但是你别想偷懒。好，那我去点菜。怎么了？你快出个否认声明吧。我都不着急，你着急什么？是我们同居对你一个女孩子不好。你形象不是一直都挺正面的吗？正面怎么了？正面也得恋爱结婚啊。我也是个正常人好不好？要不这样，我们俩同居试试，你配合配合我。你给我打造一个接地气的人设好不好？要不要直接公布婚讯啊？我可以呀，没问题呀。我估计你妈跟我妈应该是最开心的吧。凭什么让他们开心啊？你赶紧出否认声明，不然我就出了。要是我先出，你这大明星可就丢人了。行，告得像我占你便宜似的。